最近美国海军发现了一个严重的问题，那就是印度人修船真的不靠谱啊！印度工业不靠谱，美国知道，但知道也没辙，毕竟不靠谱，它就是比没有强。根据美国政府问责报告记录的数据显示，2015到2019财年间，美国原计划要完成51项军舰维修项目，结果最后不仅有2项没有完成，完成的里面还有38项是延期完成。把所有的延时工期放在一起，总计延时7424天，而且维护质量一言难尽，更有好人理查德号变成火炬这种严重事故。当然，这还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是美国因为无法完成船只维护，所以已经有37%的核潜艇已经停止使用了。大哥，核潜艇啊，一个国家最后的核反击力量，也是一个国家最重要的战略武器装备啊，甚至重要性比航母还要高啊，停止使用了。造成这些问题的原因有很多，包括但不限于造船厂设施老化、布局不合理、从未进行现代化改造和升级、工人效率低下、有经验的人员退休等等。尤其是核动力维修设备已经达到行业标准年限，无法进行维护了啊！当然，肯定有人说人员不足，增加人员；设备落后，增加设备呗。啊，说得好啊，美国也是这么想的。他们计划用20年花210亿美元完成这项工作。但是美国海军与全国造船厂合建的培训学院才刚开始动工啊，用于整备造船厂的钱也才刚刚下来呀。美国这边还要调整到底关闭哪些造船厂，改造哪些造船厂，所有的项目都还在 PPT 上。可问题是中国军事实力一直在提升，他可不会等你美国人用20年时间完成整备工作，再花个4-5年把船修好，他们现在就得用船。总而言之一句话，美国现在就没有造船工业这种东西啦，所以美国人只能试图走一种国防外包的路子。2022年，美国找到了印度的一家造船公司帮忙进行军舰维护，然后发现虽然美国方面可以通过强制命令以及要求返工的各种手段实现船只维护的质量至少不出问题吧，但美国忽略了印度人磨洋工的水准，那他们是真的一点工作都不带给你多做的啊。美国找印度帮忙修船，本质就是自家修船速度不够快，但是现在印度人修船和美国人修船速度差不多，这不就等于白吵了吗？所以现在美国又找韩国、日本。根据美国海军新闻网站3日报道，美国海军后勤支援舰沃利施艾拉号现在已经开始在韩国进行维修了，日本负责维修的军舰呢也马上要到位了。只不过呀，这2个国家当前的工业水准其实也就那么回事儿，美国很不放心，尤其是日本啊，日本工业造假那不是1次2次啦。其实要我说啊，美国人你还不如找中国修船，毕竟全球造船市场那有50%它都是中国的。不仅中国造船厂数量世界第一，人员素质、工程质量也是如此啊。反正我这里建议啊，美国人有什么不会修的战舰，完全可以拿到中国来修一修，保证1年修好啊。如果是中国没有的战舰，我们这边或许还能免费帮忙维修。哦，对了，美国人不敢啊，毕竟现在中国看不上的技术，美国那边还当成宝贝供着呢。